大家好，我是宇哥，宇哥出品必是精品。大家好，我是宇哥，今天给大家讲一个细思恐极的真人经历故事。经历这件事儿的是个妹子，我就以第一人称来叙述故事吧。前2年的工作比较繁忙，经常加班，到家都要12点多了。记得那天我吃夜宵后还玩了一会儿游戏，熬到差不多凌晨3点，睡下的时候听见楼道口有很沉闷的声音，砰砰砰和砰砰砰的混合声，不知道该怎么形容，一听就觉得特别不舒服，声音蛮大，还有回音。我就背着墙壁睡，突然一下就感觉那声音从我后背传来，当时有点吓到，但只持续了大概10秒就消失了，没有一点脚步声和其他声音。我当时住的地方是一个老楼，隔音效果非常差，外面一点风吹草动都可以听见。后来告诉了男朋友，他就告诉我千万不要开门，不要开灯。大概过了10多天吧，在睡觉之前又听见了这个声音，比第一次听见还要大声，接近愤怒的状态。看了一下时间，又是3点左右，我立马给我男朋友打电话，结果那天喝多了没接到。第2天男朋友知道这事儿，就立马跑到我家来，看了一下周围环境，因为他当时在练拳击，就跑出楼道用拳击打楼道上的东西，让我在房间里听是不是这种声音。我听了一下都不是，然后我男朋友突然发现靠我卧室的那面外墙上有个地方小小的凹了进去，还有血迹，他就突然开始用头撞墙，吓得我赶紧拉住。他问我是不是这个声音，我一愣，对，就是这个声音，但是大很多。男友二话不说，回家就开始收拾东西。后来我重新租了间房搬走了。后来男友跟我说，我侧睡在床上的同时，那个人就在我背后那堵墙用头一直撞，当时我就吓懵了。故事到此结束，有没有觉得很细思恐极？宇哥平时很喜欢听这类故事，可能因为我平时好奇心比较强吧。看完这个故事，我又联想到以前有一个女同事，她就是灵异体质，她经常撞到一些很灵异的事情。有一次跟她喝酒时，给我讲了一个和这个故事很类似的亲身经历。故事发生在她上大学时候的女生宿舍。有一段时期，他们经常在半夜听到宿舍一边的墙传来砰砰砰敲击的声音。那很奇怪的是，墙的那边是个空宿舍，里边没人住啊，所以几个女孩也没太当回事儿。但时间长了就有点烦人了，于是他们闲来无事就打算敲回去，你敲我也敲呗，让你丫半夜再瞎折腾。但诡异的是，他们敲几下，那边就回应几下，仿佛在搞恶作剧一样，给几个小姑娘弄得不胜其烦。于是有一天，他们终于决定不忍了，叫了几个男生将隔壁宿舍的门撞开，去看里边到底是啥情况。开门之后，看到一个满是灰尘和蜘蛛网的房间，还有几个双层床，其他啥也没有啊。但是他们在搜索房间的时候有了新发现，在一个双层床的床下发现了一只篮球，而这个篮球所在的床位就是他们夜里听到敲击声的那面墙壁。故事讲完了，有没有感觉身上汗毛直竖啊？因为不是宇哥的亲身经历，所以不知道这个故事的真假。但是宇哥凭借自己多年以来听故事的直觉来看，这个故事应该是真的。其实我很喜欢听鬼故事，清雪和艾宝良老师是我的偶像，尤其是清雪老师的真人秀节目，曾经把宇哥吓得半夜不敢上厕所，因为我相信那些故事大部分都是真的。其实宇哥我一直想当一名讲故事的播音员，所以才有了这期节目的尝试。另外非常感谢我的芋头丸子为这期节目配的纯手绘漫画图，如果你们喜欢他画的漫画，欢迎关注他的微博墨酒丸子酱，她可是个小美女哦。如果大家喜欢宇哥这期节目，请你们在评论中告诉我，如果不喜欢的话也请告诉我，宇哥就当这是一次失败的尝试了。好了，我是宇哥，咱们下次见。喜欢宇哥的视频请订阅关注获取第一时间更新，对了，还有别忘记转发哟。